每年腊八节是我们约定的日子。过去5年，每年的这一天，我们都在三亚举办颁奖仪式，感谢老师，致敬老师。今年因为疫情的原因啊，我们不能在三亚见面，但是我们的约定不会变，对老师的致敬更不会缺席。今天我们大家虽然在天南海北，但是我们用视频连线的方式聚在了一起。 这是我们对100名获奖老师的敬意，也是对100名老师背后290万名乡村教师的敬意。等疫情过去了，我们一定会再找时间把大家的三亚之旅补上，到那时候我们再见面。